记者王俊中台南报道，虽然从小对唱歌有兴趣，直到40余岁才参加歌唱比赛。在七股之星歌唱赛摘后冠的杨千嬅被唱片公司网罗，两年来已出2张专辑唱片。他的才华公益心也被南影农产国际行销公司相中，南影农产计划明年邀他代言联合国际行销南高平3县市芒果，希望除了亚洲日韩国家，也能推广到欧美等国。出身南市乡军区的杨千嬅，虽然年仅半百，但身形体态保持得相当好，有媒体以美魔女来评价。7年前，他的正职还是南市安南区安和路一家早餐店的老板娘，因为对歌唱有兴趣，报名参加台湾海峡两岸闽南语歌唱大赛、超级红人榜等比赛，又在七股区公所主办七股之星歌唱大赛摘后冠，获得许多唱片公司网罗。去年到今年已出过《安可》《拍扑仔》2张专辑，还获选3立电视连续剧主题曲。是素人歌手的传奇杨千嬅平时为人低调，常免费参加台南的公益活动与歌迷们互动，无形中流露出的亲切感让他在东南亚等国华人圈中拥有不少歌迷。八月初的七股七宝宴，有不少新加坡和北部的粉丝要专程南下参加。南影农产国际行销公司总经理李威雄表示，得知台南有这么一位优秀本土歌后，希望能邀请他于明年协助农产公司行销台南与高平地区芒果。公司也在研发能延长保鲜期限的保鲜袋，如能研发成功，南台湾优质芒果渴望进一步从亚洲推广外销到欧美国家。身兼全国农业金库控股董事的李威雄也说，农业金库肩负推广台湾农产重任，如青农、新农人有创业资金需求，此金库能提供低利率优惠贷款，欢迎多加利用。